这一起公安意外引发了各界关注，为了要防范类似的状况发生，南台湾地方单位也针对了新复发在地的建案进行突击检查，其中台南公务局就针对了部分施工因价没有设置防护措施等缺失进行开罚，另外在高雄则是针对了部分有立即危害的作业处所要求停工。戴上帽子，全副武装来到工地突击检查。今天是要做哪个部分？紧张会这么突然，全因日前新复发建案的吊臂掉落砸中台中捷运列车，造成乘客一死十伤。而台南公务局防范未然，十二号也对新复发在地建案进行稽查。其中安平区与光段这处建案就被发现部分施工因架和外墙间距过远，没有设防护措施，拉杆松脱，以及部分安全围栏也没施作，而这种种缺失也将进行开罚。这一次的稽查的缺失，我们将会依违反建筑法63条、殡仪同法89条，各处起造人、承造人、监造人新台币18000元到90000元的罚款，两处合计开罚46万，而且还要再复查。另外，在高雄劳工局同样启动稽查。对新复发11处工地实施公安突击检查，其中就查出有3处内部高度2公尺以上未设护栏，勒令部分停工。那边做，部分有改善完之后就可以。另外也加码查出7件没有落实安全防护设施，也将裁罚70万元。未落实坠落、感电以及物体飞落等安全防护措施，依法裁处新台币70万元。台中捷运遭吊臂砸中，造成一死悲剧，建商新复发难辞其咎，引发各界关注，如今也展开全面稽查。这台高雄做不到。台中捷运列车撞上了吊臂，造成了一死十伤。现在行控中心的通联异闻也曝光了，在10号当天中午12点27分，吊臂砸中了中捷轨道之后，行控中心在列车撞上之前，一共呢是收到了14则异常的警告，但是没有人打电话给出事的乐丰站，反而是打电话给台电，一再确认说有没有跳电。而中捷代理董事长林良泰12号的时候，在个人脸书po文宣布请辞，遭到抨击是断尾求生。吊臂砸出终结，酿成一死十伤。事发当时，电力一度发生异常，虽然很快自动恢复，但到列车撞上，一共有41秒时间，行控中心竟然毫无警觉性。当天的通联异闻，现在也曝了光。12点27分04秒，吊臂砸到终结后，11秒发出警告，15秒行控中心判读跳电，只请求确认电梯手扶梯有没有人受伤。接着列车关门，丰乐站也立刻以无线电通报，但断讯。37秒行控中心打给台电，45秒列车撞上，直到隔了24秒才确认不是跳电。离谱的是，就在吊臂砸中轨道的27分04秒到09秒，行控中心总共收到14则的异常警告，凸显终结应变失当。整个行控中心，你的联系，你跟各站的一些状况，还有你人员在现场，你的掌握完完全全荒腔走板，跟事实落差太远，这样子你怎么可能掌握黄金的抢救时间？甚至有人质疑障碍物侦测有启动，月台有断电按钮，直呼我们都被骗了。而中捷代理董事长林良泰却还在记者会时讨拍手，为我们中捷团队鼓鼓掌，拍拍手，我们为自己加油。就是这段被网友炮轰，根本提油救火。12号在议会上再被问到这个问题，你们不觉得中捷付出很大吗？非但不妥，而且有点白目哈。接连惹出争议，也让林良泰在12号晚间透过个人脸书发文，简短一句话火速请辞。只是随着中捷事故的通联议文曝光，林良泰的请辞就遭议员抨击是断尾求生。纵然整起意外建商的责任最大，但中捷面对突如其来的意外应变和管理却是荒腔走板，恐怕是难辞其咎。接着，我们台中采访。台北市南港区的一处建案发生了公安意外，先是在3月底时，在进行吊挂工程时，因为没有固定好，大量的管材从10层楼的高度掉落。虽然说建管处认定掉落范围在工地当中没有违法，但是呢，当地居民都还是非常的担心。而在上周，更是有一名工人没有绑安全带，在施工的过程当中坠楼，不幸身亡。劳检处开罚30万元，并且勒令停工。工地吊挂大量建筑物料，但才到了大约10层楼高，瞬间所有管材松脱，从天而降，重重砸向地面。这一幕真的吓坏当地居民，担心这样的施工疏失会不会演变成台中捷运遭吊臂砸中的严重公安意外？哦，那是很大的公安意外，因为这边的流量，这人走的或车子的真的很多。对对对对，因为旁边市场嘛，这边的流动量。
事发在台北市南港区的豪宅建案，建筑物料意外坠落，虽然没砸伤人，但画面实在惊悚。这里预计地上要盖26层楼，往地下盖4层，但3月底吊挂建筑物料到10楼时，却因为绑扎不实，全都坠落。监管处到场认定无人伤亡，加上掉落范围也是在工地里，所以没有开罚。不过隔了1个多月，同个工地又出事。不是刚刚扫地顶头砸落来呀，不知道在开始要顶头要清点了。6号一早，一名67岁的工人在17楼电梯紧施工，却因为没有绑安全带摔落14楼，送医抢救后宣告不治。违反治安法的一些设施设备，我们会重罚30万。那现场已经立即停工。从捆绑材料不牢固到工作人员直接身亡，实际致电工地负责人只简短回应没有发生公安意外。不过现在工地已经被勒令停工，除了罚款，更得交出完整改善计划才可能复工。接着，李明洲台北采访报道。韩国人气女团 BLACKPINK 黄牛票一张卖到了40万元，黄牛猖獗，立法院现在拍板，将艺文表演票券加价转售的话，将处票券的金额或是定价最高50倍的罚款。未来要是以不正当的方式取得票券，像是假账号或是外挂程式，更可能面临最高被关3年、300万元罚金的严厉处罚。而远在澳洲的五月天歌迷，好不容易抢到了票，却被突然更换了场地，所有门票全部收回。再由主办方随机换到新的位置，让歌迷们非常不满。BLACKPINK 之前来台开演唱会，黄牛票一张喊到40万元，天价票价引起公愤。现在立院终于三读通过，要严惩黄牛。立院修法，艺文表演券加价转售，将处票券金额或定价的10倍到50倍罚还。如果用不正当方式，例如登录假账号或用外挂程式取得票券，可能被关3年，再加罚300万元罚金。抢不到票的歌迷被黄牛票伤荷包，好不容易抢到票的五月天歌迷却被这件事伤透了心。谁说白夜不能吃便当？是谁说彩虹不能交通上？是谁说蓝色就等于忧伤？五月天巡回演唱会来到澳洲，但没想到开唱前夕，主办单位突然宣布改换场馆，原先门票全被回收，由主办方随机更换，导致有歌迷从靠近舞台的位置被换到远处，让歌迷们相当不满。会影响到消费者当初购买这个票券的意愿，也应该如果主办单位是在表演前突然的改变，也应该是让消费者可以做全面的全额退票。主办单位第一时间也马上道歉，但还是要看歌迷是否买单。记者。报道。